摩托车也好，一批摩托车，摩托车爆胎很可怕，摩托车最好不要打氮气下去，氮气下去至少爆胎几率不会那么高。我只台摩托车，他跟我讲说，爸爸，我这台摩托装的热熔胎，我说请问一下，你叫什么热？什么叫热熔胎？他说天气热的时候就什么热。我说你知不知道飞机3不5都要去检查胎压，你知道吗？我问他说，你知道飞机为什么3不5要检查胎压？因为它很漏气啊。是的，我飞机轮胎比较烂就对了，对不对？你轮胎比较好，不是哦。热熔胎的意思是干嘛？不是，热熔胎意思它是防爆胎用的，就是热熔胎，因为我不讲嘛，空气受热的时候它分子会膨胀。相对的，如果说你那个轮胎里面跑的时候，只要受热的时候，它就会膨胀，胎压会升高，就会有爆胎的危险，对吧？那飞机它用的是热熔胎，什么叫热熔胎？就是说你在温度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它会自动放气放掉。为了放气放掉，这样的你的胎压才不会超过，不会超过就不会爆胎。但是相对放掉以后，比如说飞机落地，砰，哇，磨了一下，那谁？温度升高了，它把气放掉，对吧？那你回来落地，下次再飞的时候，你要不要再去把气打下去？要嘛，因为它有放掉部分的气嘛，对吧？所以3不5要检查胎压。结果我儿子说了说热熔胎这种是天气热的时候，它就会变什么？变得会粘在马路上。我粘在马路上，你汽车不用骑了。我说真可怜，我说真可怜。你北是飞机老师，你竟然把热熔胎给解释成这样，我的妈呀！真是饶了我所以说各位要有概念其实像飞机，我每次讲到飞机，大部分修飞机，什么叫修飞机？大部分都在检查，为什么检查？像胎压也是一样，胎压也是一样，我去常在检查，为什么？因为它热熔胎，它只要超过某温度，它会自动把气放掉，那这样不是全部放掉了那把气放掉，那气放掉以后，它下次起飞的时候是胎压不够，对不对？胎压不够我们才检查，胎压不够我们就把它拿起来，这样好。各位知不知道飞机的胎压怎么打？我们真的带了一个那个空压机是去打的，没有，不是我不是气压看不到没有，你想不到对不对？比如说飞机要打200磅，200磅的压力对吧？我们拿一个200磅的轮胎推出去，这个轮胎汽水，接这个轮胎汽水，200磅的轮胎对不对？打过去以后呢，它就是200磅，没错吧？压力会平衡对不对？它200磅打过去200磅是打过去是不是它也是200磅？它不是降低，但是它也降低，所以变压力平衡。对啊，压力平衡。所以200磅如果是180磅，所以变打起来变是两边都是190。180磅。如果说是一边是100，一边200的话，是150对吧？150对吧？对。所以说我们就是拿一个轮胎去打。不可能。他讲的压力会平衡，平衡然后我们再拿那个量板出来。不是我不讲吗？上课不会上课，可是事实上在产业链里面做事情是这样。我说嘛，做事要用方法，因为你滚轮胎比较快嘛。你不去偷同压机吧？可是如果拿个气压钢瓶气压钢瓶去的。钢瓶钢瓶也可以对，钢瓶当然可以对吧？但是很多时候来讲的话，因为钢瓶，如果说比如你飞机很远来讲的话，因为我们有那个车子那车子很特别，比如说77轮胎那么大，对不对？我们有一种车子是它很像小发财，它旁边有一个铲子，有没有？可以铲2个轮胎，2个77轮胎铲子，然后就可以开，你开那边对吧？就是把那个气嘴相动，动进去，打过去好，打过去就好了对，这都是一种方法因为这个轮胎都是吃氮气，那个轮胎是氮气，对吧？2个一接的时候氮气就过去。那当然，我们用拉氮气瓶过去也可以，但是只是说你看场地的方便不方便，场地方便不方便。因为维修手册事实上它也有它好玩的地方，因为它只叫你打气，它没有叫你如何打，懂吗？
那至于如何打，就看你的指挥。那可是那考试怎么办？啊？如果要去考证照的话呢？考证照，对吧？考证照他也不会，考证照目前是考试，我只有看到题目是如何量胎压，没有看到如何打气，因为手册里面并没有规定你要如何打，他手册只有规定你要打到多少，没有叫你如何打，这是漏洞，知道吧？漏洞。当然了，很多方法你一定要安全啊，就是安全为主的啊，安全为主。你不要让谁为了方便做事情，结果那个谁把很多奇奇怪怪的方法都拿来了好的吗？对，要注重安全，因为飞机胎压很高，200左右，170到200左右，很大哦，胎压很高，所以事实上我们打胎压的时候是很危险的，你知道吗？如果可行的话，我们是把轮胎拆下来，拿到一个房子里面去，气嘴接好以后，人出来外面，跟那个防爆的一样，关起来，铁门关起来，然后1个小时后再打，然后看那个压力表上好了之后，然后还要放多久以后，因为大气会受温度的影响，对吧？所以多久以后，等它回到大气温度以后，然后再来看温度以后，再来打，所以打一个轮胎没有。你这样就是飞机降落到一个地方。你不可能把轮胎拆下来打嘛，对不对？就是因为说你不可能把轮胎拆下来打，所以说我们就会有变通的方法。为什么你知道吗？比如说这轮胎，我拿个轮胎像我刚刚讲那种方法，200磅，对不对？那是不是我用这一个去接这一个的，不管怎样不会超过200磅，不会崩裂嘛，不是吗？对吧？总比有时候我拿一个空压机打，总是会有崩裂的时候。为什么？你有没有可能这样打的时候，人家突然就跟你说，老蔡，对不对？聊天拿个空压机继续打，砰，炸了，对吧？所以说我们最安全的方法干嘛呢？拿一个轮胎200磅去接了以后吧，不管怎样不会超过200磅，对吧？因为2个压力会平衡嘛，是这样就是没有了。其实以后你进航空公司去，很多东西我就教你如何安全快速把事情做好。好，所以这是除压器那除压器是长什么样子呢？除压器飞机上其实也很矛盾，就是我不是讲吗？飞机28天它去校正一下它的导航系统，对不对？所以表面上看起来她是女生，但是呢，飞机的货舱上面有2颗蛋，圆圆的。除压器就长这样子，它是有2颗蛋，圆圆的所以说，其实每次看到2颗蛋的时候，2颗里面都各打1000 PS 来那除压器有好几种像我们目前的航空用是这一种就是上面打是氮气，下面是液压的。这样就是你水流下面来的时候，是不是空气可压缩，对吧？它就不用把它减震掉。各位，起落架也是这样设计，它下面是液压油，上面是氮气。为什么？因为你看飞机这么大一只，对不对？你看一落地之后，啪的那一刹那，你知道那个冲击力道它有多大，对吧？靠什么心？就是靠液压油的不可压缩性跟空气的可压缩性干嘛？去给它做好效，对吧？不能用弹簧，为什么不能弹簧？因为每个驾驶员他落地的那个力道不一样我是听说是某龙航空的飞机，它的机师只要落地，康2下子就拉下来覆去，就拉下来覆去。那某一家公司的飞机，它可能会康2下子，不会怎样，那个标准不一样。我知道那谁某一家公司，它真的很厉害，它机长厉害在哪？它落地的那一刹那是完全没感觉，平时讲就下去了，你是一点感觉都没有。真的，我跟像我们那种飞机已经那么多年了，实际上我们职业敏感度，是觉得真的，其实真的飞得好的驾驶人是看你落地技术，有些落地上真的是一点感觉都没有。那它那个空气它会吸收你的冲击力道，但是它先用液压器去那个，所以我们要解释气压像我的话，我要解释气压，对不对？最好的解释方法就是拿那个起落架来解释，
为什么？因为它里面就是一边是装液压，一边装气压，对吧？那它这个冲击的时候，就是液压是不可压缩，气压可压缩，所以它在一落地砰的那一刹那的时候，那个这么大力道是谁吸收？就是靠液压机吸收，好，液压机吸收。那然后砰以后，然后再下去就是飞机整个重量压下去的时候嘛，它靠谁？它靠就是空气可压缩嘛，把空气压缩，可压最后空气没得压的时候，它就会反弹，对吧？反弹之后，所以飞机就会对吧？所以你这样那什么，飞机落地之后才会感觉人会不舒服。那当然了，其实不是为飞机设计这样设计，它不是为了人舒服，是为了不要伤飞机，你知道吧？不要伤飞机，毕竟飞机太贵啊，毕竟太贵。所以它的那个主压器它是有这些东西。那因为它主压器很好认，飞机所有零组件呢几乎一样东西是圆的，两颗左右各两颗大，这是什么？那个是主压器啊，主压器。但是主压器人家要圆一点，为什么？它里面无论如何都灌了1000 psi 的压力，很大啊，这不是开玩笑。各位可以想象1000 psi 到底是大什么？我跟你讲，它爆炸会炸死人，不是开玩笑啊。好，那制动器就是什么？制动器就是像刚刚我们看到那个白那个啊，白那个的制动器，它是什么？它是把液压的换到什么？换为一个机械的一个做工的机械啊。那液压它的功能最主要干嘛？就是要做工嘛啊。做工就是那个谁，像你看怪手上面是不是也有白的，好不好？有没有那个白的？那个就是制动器啊，制动器。它通常来讲的话，它是做的是什么？做的是线性运动或者是旋转运动啊。因为什么？因为飞机里面它有所谓的液压嘛，就是液压器带动的啊，液压压力带动的。那它的最主要设计干嘛？是要节省人力负荷，这是它的机械效应啊，节省人力负荷。那制动器来讲的话，它有所谓的液压增压式跟压力式，这两种差别在哪里呢？差别在它制动器里面的面积，像前面不是讲吗？影响压力大小的那个因素是什么？面积啊，面积不一样的时候，基本上它进去里面压力跟出来里面压力的影响就不一样。为什么？因为你要看制动器里面的面积啊，面积。那未来的话，那时候有时间我再跟各位讲深一点，就是像液压的话，因为面积的不一样，相对的它工作的大小跟快慢就不一样，所以那个制动器事实上伸出来是比较慢，回去是比较快，你懂吗？它两个是不一样，不是伸出来跟回去的速度不是一样，它两个是不一样啊，不一样。李查老师，那我看起来讲话，好像那个谁啊，学飞修好像物理要很强哦，没有啊，以前我物理都0分啊，物理、地理、历史、数学，只要有看数字，对吧？我马上就提分啊，马上提分。为什么呢？因为你等到对这东西有兴趣的，你就慢慢去研究，慢慢去学。好，那什么叫液压增压式呢？就是你试着用在小型机或小飞机里面，它有个特色，液压系统失效的时候呢，它的飞机不会失控，所以它适合用在小飞机，有没有？我们那个谁，生活机场也有小飞机嘛，还有一个什么直升机，直升机比较小，对吧？因为它所需要操作力比较小的时候，它就用液压增压式。那液压增压式有什么特性？比如说你手有没有1磅的输入压力进去的话呢，它出来大概10磅的压力，会放大，会把它操作力放大，啊，放大。这个是怎么去想象呢？我们想要你们车子是不是有动力方向盘？那如果动力方，我问你一个问题，动力方向盘坏掉的时候，你车子能不能操控？可以操控，只是喊动力比较重的，对吧？这是液压增压式 ，OK？ 啊，液压增压式，好。所以这个比较好解释。刚刚我跟你讲半天，什么1:10、10:1，很快的那谁不到2分钟你睡着了啊。好，那另外的是液压压力式，液压压力式不一样在哪里？它就是所谓的全液压。为什么要全液压呢？因为它的系统可能是一个大机械，可能是一个大飞机，啊，像我们台湾所有的民航机都是用全液压式。但是全液压式是什么缺点？一旦液压系统失效的时候，整个飞机就失控。但是飞机有没有可能让它失控？
所以说它会有什么？会有一定要备用系统。什么备用系统？它可能飞机上不止一套液压系统。目前的民航机是用3套液压系统。有3套系统同时失效几率高不高？不高。如果3套系统可以同时失效的话，基本上讲应该讲说，命里有时终须有啊。好，这是命，懂吗？因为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你要3套同时失效几率真的很少，好吧？很少，少之又少。可是如果说几架带衰给你碰到的话呢，这个就好像以前那大圆空难时发生那一天晚上，有个阿伯，他到我们那个卖票柜台去骂什么你知道吗？你爸哦，啊3不5时出故事了，我拢找你讲这个回来，啊要杀啊袂着我，啊奇怪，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说那个我是14楼里北京比较高嘛，他说他超过60个以后，3不5时都做这个，他想赚那个，知道吗？所以我跟你讲，台湾奇奇怪怪的真的，他那天就在卖票那边骂这个事情，我觉得哦，真的是哦，台湾真是什么奇怪的都有。好，所以说你各位知道就是说，现在的民航机都是用全液压式，记住，直升机用的是半液压式，这比较好分，好不好？如果说你考的公司它是直升机公司，记住，那它的飞机全部都半液压式 ，OK， 很好分，对不对？如果你现在要考的公司它是那个飞的是什么？是民航机的话，都是全液压式，那就有概念说，哦，它一定有备用系统，对不对？那半液压机是这样。半液压式它只是辅助跟我们车子那个喊多鲁一样，没有花一样可以开啊，只是比较重而已啊，比较重。各位知不知道早些带卡车司机都长很壮？你知道为什么？早些卡车是没有喊多鲁，没有那个power啊，所以呢，他就长很重人班，对吧？可是现在公车司机连小姐都可以开，那那个轿车也是一样。你看现在台北公车不是很多女性驾驶啊？你看他会不会？不会啊，他肌肉没有发达啊，肌肉发达可能他下班又跑去那个运动场做运动啊。但是呢，因为它是全液压式，所以相对它需不需要连杆？它不用，所以它可以用电线去传输它讯号，就是它操纵讯号，对不对？这跟你们家里面打电动一样啊，打电动一样。所以 Airbus 有什么特性 ？Airbus 的飞机全部都是这样啊，电动摇杆啊，那表示它飞机是这样全液压式的。它的讯号操作讯号只要透过什么？透过一条电线这样啊，一条电线。现在好像还有无线的摇杆啊。以前有问我一个问题，老师，那个飞机的操纵系统是 fly by wire， 就是用电线连接，那可不可以用无线的？啊，我说你问的好。我说你今天是航空公司老板，你敢不敢用无线？为什么不敢？第一个电线看不到，对不对？第二个无线还有什么问题？对，会受干扰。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知道飞机它一启动的时候，无线电也在发射电波，对不对？无线电在发射，你看飞那个机背上面啊，好多无线电在发射电波，对不对？然后那个马达在转的时候，它也会有一个频率，对吧？有一个频率。然后那时候那个电马达在转的时候，它还有什么？还有个电池。然后电线走的时候，它还有个什么？还有个电磁效应，对吧？你知道这个哎呀，加这么多讯号给它的话，我问你，你遥控讯号在天空上，万一不小心没有传到，像你手机有没有收到讯号，对不对？对不对？你要驾驶舱飞装的，没讯号，没讯号，对不对？那怎么办？快手机打起来干嘛？是吧？哎，老婆，我爱你，我真的对不起你，对不对？我昨天还跟哪天空姐上床，我对不起你，对吧？对吧？哦，不行这样子哈、哦，也不是说不行啊，是目前的技术还没有到，哦，还没有到，啊，这我们大概概念。好，压力控制开关，那压力控制开关跟流量控制开关差别在哪？先跟各位讲，压力控制开关它最主要功能是干嘛？是控制它工作力量的大小。OK， 好，那因为那我们那个三角公式也不是常讲嘛，三角公式不是常什么 F 等于多少 A 乘以 P 啊，那 A 乘以 P， 那
，A 是什么面积，对吧 ？P 是什么压力啊？所以说压力控制开关，它最主要是控制它什么工作的大小啊？工作大小是干嘛？就是说它这个系统里面可以举多少重量的那个度量啊？就是控制那个工作压力的工作力的大小。还叫流量开关，流量开关它做两件事情，第一个控制它流体的方向，第二个控制它流体工作的快慢，快慢流量开关啊。那这么多法，其实说的，你们大概了解就好。各位，航空英文好玩在哪里？我先写单项法，对不对？可是它这英文是什么？叫 check， 你们英文老师怎么教你？检查对吧？检查办是什么东西啊？不是啊，航空英文里面来讲，check bar 就是什么？就是说单向办。单向办故意是干嘛？跟车子单行道一样，只能去不能回。就是流体只能去，不能回来，这叫单向办。单向办的英文叫 check bar， 所以说这些鸟字你要看得懂对吧？你叫航空师是无敌，好不好？你叫航空师是无敌啊？为什么无敌？叫话我们维修总是你看得懂，真的不骗。所以我那当初来这边之前的时候，我那排一个航空英文，这边跟我说，老师，我们这边就有航空英文，不许的。我说不是我说无理不理 ，bank 这英文是叫银行，不是的，在我们航空里面不叫 bank， 不叫叫做单湾奖不是银行不是，那个是不一样，对吧？所以说航空英文航空英文它用字上面是不一样。你知道各位知道航空英文跟一般英文为什么用字不一样？因为他写出来一个维修手册有没有？日本人看，韩国人看，阿拉伯在看，那个什么中东王子也在看那个墨西哥也在看那个澳洲那个吃袋鼠也在看，每个国家都在看，可是每个国家用的英文一不一样？我告诉你，一个美国人到新加坡去可能还讲得通，英国人到新加坡去可能听不懂这东西。为什么？因为新加坡的英文都有一个对啦，为什么？那是印度英文对吧？对吧？你去看新加坡人讲英文有一次新加坡人打电话给我才真正听不懂他说因为每个国家的英文是真的多少会有不一样，多少会不一样什么样？我想中东人讲英文其实给不会听中东人讲，还日本人讲英文也是一样因为他的那个舌头比较硬所以说他为了怕误会，所以他用的是用比较正规的字，或者是怎样，或者是说比较不容易被其他国家语言所混淆的字，比如说我们英文讲1、2、3、4、5、6、7、8、9英文，对吧？有一个字叫9叫耐，对不对？你知道耐在德文里面叫什么？弄。耐在德语叫做弄，你知道吗？我直接跟你讲，9那个英文耐，对不对？在德文叫做不弄。所以说航空英文里面它就不用耐，它用什么？用 niner。对，它9叫 niner， 它不叫耐。OK， 因为你讲耐的时候，德国人说是不的意思，不是9，你懂吗？不是9。那我们讲那个3有没有 ？1、2、3对不对？3有没有？3对不对？航空文叫 tree， 就是树那个 tree。对，你知道为什么会叫 tree？ 它是为了应付日本人。你看日本念 tree 怎么念？你就要念熟力。所以干脆就是统一干嘛？你知道？它叫 tree， 就是树那个 tree。就是航空英文跟一般英文不一样，所以我为什么讲说英文老师可能看到我们手册是这个头昏这个头昏好，那你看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这个时候讲单向阀，对不对？单向阀来讲的话，它是一定是控制它流进跟流出控制流进流出。为什么？因为它要控制它的方向，而且它控制它什么工作的快慢，所以说它一定要用它的口径去控制它，
啊，口径控制啊。好，白姆利定律告诉你说，口径变大的时候，速度是放慢，压力增加，对不对？好，所以其实整只飞，所以说人家每次讲说啊，白姆利定律是用在机翼上面，事实上不是哦。我讲白姆利定律在整架飞机上面都是，好不好？整架飞机都是哦。所以相对那种，它有一个进口跟一个出口，所以它叫入口节流跟出口节流。好，那它英文叫入口节流叫 meter in， 那出口节流叫 meter out。什么叫 meter in？ 什么叫 meter out？ 就是入口的节流跟 meter 是什么意思？公尺啊？不是，在航空里面 meter 叫测量啊，测量。那 meter in 测量 in 就是你的入口的东西量度，好不好 ？meter out 就是什么？就是出口的量度。OK， 啊，哎，所以不叫公尺啊，你要叫公尺 in 公尺 out。哎，老师这一些啊，你会写不出来哈。哎，你不信你把这两个字把它丢 Google 上去，他跟你讲，来跟你讲啊。不过现在 Google 它有进步了，有些字它已经翻得比较合理，有些字翻得比较合理。航空英文你要学会了，你可以打遍全天下，尤其是大陆。大陆人他们现在看手册都从基本一般的英文开始学，你知道吗？但是很多航空英文他们还是看不懂，所以在网络上他们大陆人啊，那个百度人啊，三不四大部人都会去把他航空英文丢到上面去问你们大家是什么意思。这是台湾人的利己。台湾人可以到大陆去工作，就是因为航空英文太厉害了。大陆人是真的看不懂，我不是很瞧不起大陆人，是真的这样，因为他们都是跟早期的台湾一样，很多从基本一般的英文开始学，那当然，最后我们上航空英文的时候，我顺便跟各位提说，哦，那英文的语言学到底是怎么来的？你就说，哦，原来是什么？哦，原来是英文原来跟美语差别那么大，哦，差很多哦，差很多啊。好。那飞机的起落架，我们来看一下啊、因为我们讲了半天啊、那到底呢是讲什么理由？看一下，其实是个起落架，看到啊。我们刚刚很吵哈，因为那个谁，你看那个飞起落架，刚刚你们看到是，本来门是关对吧？先打开，然后轮子放下来，然后门再关起来。啊，要收走怎么办？门先打开，轮子收起来，然后门再关起来，对不对？它都有一个什么顺序，对不对？这是谁负责？就所谓顺序法。好，顺序法就是它一个压力去的时候，没有？哎，一个洞出去的时候，告诉他说，哦。它就压力送过来，送到飞机舱门打开，啊，然后到第二个洞的时候呢，就把轮子放下来，啊，好，各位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你看那飞机轮子是不是这样子？对吧？立起来，你看看，那是因为半悬空。它这样子的目的就是为了说它方便收到肚子里面去，但是飞机落地的时候呢，它就是这样子落，
但是落地然后绕跑道的时候，这个轮子会很快的跑到下面去。那这个它是脚是这样蹬起来的，有没有？收起来对吧？然后它放下来是这样，对不对？然后等它碰到跑道的时候，有没有？它会变这样，它很会这样。为什么很快这样子？谁管它？那个人靠在那个码头上面。哦，下面。啊，下面。